大家好，我是吃菜囡仔素人哥，今仔来马来西亚上界有名妈妈 Vich 挑战创意料理干盘面，规工的大马剔透、大爆蛋、包花包甲手软，真正是别人加班我加薪，算钱算甲手抖筋。讲面一定要煮两分半，应该万拢袂使，穿油穿边边，时间到甲面倒出来拉拉咧。唔通拉甲手闹掉，拉好家己手艺成熟，连是用青的锅来炒上妈妈味，往计划做成，开二十块上天龙啊，将妈妈味是香片灌起，卡两粒卵落去，无敌风火轮开落去，水母讲加盐加水，两个盖同款水，倒油一鼎，鼎一倒卵，阿倒那拉两盖水，水加，两盖抹巴特，下落去盖烘七十九点钟，看到这个色，就会使出炉啊，万事俱备来组合。这个声你甲听看麦。家菜媳妇干盘面加强版，干杯！哇，好吃！我是家菜囡仔素人哥，记得点赞加关注哦。